哎，这衣裳啊，咋个洗干净了？咋个弄那股味道哦？好难得闻哟。妈，你是不是把老汉的袜子和到一起洗了，把洗衣机都洗到了？衣裳袜子的咱还要分开洗。那我就再拿台去洗一道嘛。妈，等一下的，我想把洗衣机洗下再洗一洗。妈，你看这洗衣机表面上很干净，其实这里面有很多脏，你看不到了。因为洗衣机用久了，里面咔咔个就容易积攒那个污垢细菌，洗衣服就会越洗越脏，穿在身上就会又红又痒。嫂子之前给了我一箱水卫士的清洁剂，真的很好用，除菌除螨率达到了99.9%，活氧去污，还是海清代言的大品牌。它可以深入到夹层去清洁，第一次洗整3包进去用。再丢一条毛巾，再整一盆温水进去，按到通直接模式就可以了。一会儿就可以闻到那个淡淡的清香味了。妈，你看里面洗出来好多脏东西哦。哦，这不是亲眼看到嘛，还不相信。难怪娃娃说他身上痒，就是洗衣机太脏的问题了。家里有娃娃的一定要定期清洁，真的是太脏了。你看这洗了就干净多了吧？那衣裳再把它洗一遍嘛。要的呀。9.93包，29.92包够用1年了，定期1个月用1包，便宜又好用。